星避嫌也分人。李沁和张若昀出席活动，两人合照，李沁特意小手背后保持安全距离，表情也是一脸严肃，生怕会被传出啥绯闻。和黄景瑜出席活动，在合照时直接小鸟依人，而且还被亲密搂腰，甜蜜爆棚啊！不知道的都感觉是小情侣呢，这简直是判若两人呢。虞书欣和小鬼出席活动，小鬼本想暖心搀扶，虞书欣直接拒绝，赶紧避嫌，自己登场就好。和文和帝同框互动，哪还有避嫌之说？两人这跳舞的亲密画面，谁看了不心花怒放啊？这偏心都给了尊上啊！迪丽热巴和高伟光出席发布会，两人这像极了不熟的陌生人，都是各看各的，中间还隔着银河，眼神互动也不带有的。而热巴和吴磊出席活动，不仅亲密的牵手弟弟，而且互动欢乐百倍，笑得那早也不开心。不过霸总弟弟确实很招人喜欢，偏爱也是有情可原。